现在是晚上将近6点钟，本来下班要去吃饭的，然后就是刚才接到求助信息，一个群友发给我的。
这里。现在已经把猫咪救出来了，刚刚就拴在还不到，拴在这个树底下。刚才救猫咪耽误了一点时间。刚开始去救的时候，我出门还是想着过来带把剪刀，还是给忘了。让我解了半天，我刚开始拽一下，我没拽断，但是过了以后，有人就陆续有人从这过，我感觉蹲的好尴尬，所以我就又到车边转了一圈，等人走了以后，然后我又过去，我一点一点把绳子解开了。我如果带个剪刀过来，几秒钟都搞定了。哎呀，我这脑子呀！关键时候居然把带剪刀给忘了，不过还好，现在已经把猫咪放在后备箱里了。现在准备回去啊，走吧。